蛋糕了，我要吃第一块。瞎说什么呢？今天小小赛生日，第一块肯定是小小赛的。好吧，我要小小赛手里那块有蛋疼的。不行，这是我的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小小赛别哭了，奶奶给你买新的。蛋糕我买来了。不需要了，小小赛已经哭着睡着了，你们拿回去吧。你以为抖起来就没事了吗？想吃什么我们回家的路上买就是了，怎么能像没吃过一样去抢呢？到别人家去吃饭一点规矩都没有，不但你丢脸，连我的脸都被你丢光了。奶奶，对不起，我错了。说对不起有什么用？小小赛的生日已经被你毁了，今天我一定要给你点教训。还想跑？趁他们讲话，我们躲起来，让他们来找，真是个好主意。小小赛他们不见了。小小赛、小小太，快出来！到处都找不到，我们赶紧报警吧。地图显示他们在贝利亚那里，情况紧急，我们得赶紧去营救。为了救你们，警察叔叔去引开贝利亚，眼睛都受伤了，也不知道还能不能恢复。我们只是想开个玩笑。你的玩笑让大家置身于危险之中，欧布差点就要失去眼睛了。对不起，我错了。对不起，我也错了。知道错了就好，以后还敢不敢这样了？我们再也不敢了。那你们可一定要说话算数，绝对不能再像今天一样悄悄躲起来了。这下终于不害怕了。嘘，快睡觉，别说话了。到了半夜，第二天早上，弟弟，你怎么有那么大的黑眼圈？昨晚风太大了，我一个人会害怕，所以我去了爸爸妈妈房间。半夜他们对着我耳朵打呼噜，吵得我根本睡不着。真是不好意思，我们不是故意的。天气预报说今晚还有大风大雨，这可怎么办呢？我有办法了，弟弟，今晚你一定能睡个好觉。下午放学后，1、2、3，哇！今晚你睡下面，哥哥睡上面，就算刮风下雨，你也不用害怕了。真是太棒了，谢谢妈妈。你应该谢谢哥哥想到的好主意，还要谢谢他愿意跟你分享他的房间。谢谢哥哥。不用谢。小小太，你的口水都要流到地上了。能给我吃一口吗？好吧，就1口哦。说好只吃1口，你都吃了3口了。奶奶，小小的真是太小气了，他的雪糕那么大，却只给我舔了3口。怎么能去舔他的雪糕呢？真是太不卫生了。老师说过，好朋友之间要分享。我的头好疼啊！对不起，应该是被我传染到病毒了。奶奶，我全身都不舒服，头也好晕。哎呀，你身上好烫，应该是发烧了。哎呀，不好，我的嗓子也开始疼了。就因为你去舔小小子的冰淇淋感染了病毒，又回来传染给我，这下我们2个都感冒了。完了，我也开始嗓子疼和头晕了，估计也被传染了。我真是太后悔了，以后我再也不去吃别人咬过的东西了。小小太，你怎么了？我的背上好痒。你被虫子咬了，走，我去给你涂药。好了，还痒吗？不痒了。那就好，夏天来了，虫子也多了，不要去草地里玩。好吧，小赛，你看得懂写了什么吗？当然看得懂，写的是小区里的树和草坪喷了农药打虫，那真是太好了，真是太柔软太舒服了。刚打完农药会不会有毒啊？我们不吃草，有毒也不怕。你说的有道理。我的眼睛好痛好难受，我也好痛，睁不开了。我们不会要瞎了吧？小赛，都怪你，明明写的小孩不能去草坪上，你为什么不说？我不认识小孩的孩这个字，我以为是小狗的狗，而且怎么能怪我呢？是你告诉我只要不吃有毒都没关系的。我真是太后悔了，等我好了，我再也不敢去打过农药的草坪上滚来滚去了。我也是。我认输，痒死了，别挠了。好了，我们该回家吃饭了。可是我还想玩。我们也要回家了。我不想回去，爸爸已经打电话来催了。好吧，小小太再见，小小赛再见。小小太，你想干嘛？我想去床上玩会儿玩具。
你刚刚才和小小塞一起在地上滚，身上太脏了，不要去床上。好的，奶奶。弟弟，感觉好点了吗？还是好疼啊！疼了才能让你记住这次的教训，下次还敢把东西乱扔乱放吗？我再也不敢了，以后我一定把东西收好放好。这就对了，你可一定要说到做到哦。这个天真是热死奥特曼了，根本睡不着。扇子一点用都没有，我有办法了！啊，真是太舒服了。第二天，奶奶，我肚子饿了。小小太，你的表情怎么那么奇怪？说话嘴巴都歪了。我不知道，我怎么成这样了？别哭别哭，我们去医院看看就知道了。小小太，你是不是对着脸吹风扇了？是的，昨晚太热了，我吹了一晚上。你就是因为吹太多风导致的面瘫。那怎么办呀，医生？别担心，通过治疗最快14天左右就能好了。要14天那么久？最慢的话，说不定要60天到90天。我真是太后悔了，以后我再也不敢一直对着风扇吹脸了。小小塞，你在找什么呀？你看这是什么？哇，你居然抽到了超稀有的雷欧飞踢卡片，我真是太羡慕你了！快还给我，别弄坏了。哈哈，不就是一张卡片吗？阿姨，你不懂，这个超级难抽到的。不能这样边走边掏东西，袋子里其他东西会被带出来弄丢的。什么都没丢啊！这次没丢不代表下次不会丢。知道了，知道了，妈妈你真啰嗦。我的雷欧飞踢卡片不见了，让你不要边走边拿东西，你不听，肯定是你偷偷拿薯片的时候一起掉出来了。快带我去找，快带我去找！你都说了，那是非常宝贵稀有的卡片，肯定已经被别人捡走了。我以后再也不边走路边拿东西了。爸爸，你都热得出汗了。这么热的天，你还烧那么一大桌菜，真是辛苦你了。快坐下一起吃吧。你们先吃，汤炖好了我就来。小小则多吃点哦。这些菜都不是我喜欢的，我一口都不想吃。小孩子不懂事，真是太不好意思了。没事没事。小小泽，你刚刚表现的真是太没礼貌了。赛罗叔叔忙了半天，你好歹尝一下味道。我才不要呢！爸爸，我画了一幅超好看的画送给你。我不想要。我画了好久才画好的，你快看一眼。我一眼都不想看。是不是觉得很委屈？是的。那你想想，赛罗叔叔在那么热的厨房花了那么多时间做菜给我们吃，结果你连尝都不尝一口就跑了，他是不是也很委屈呢？我想他一定非常委屈。所以当别人辛辛苦苦做的东西给你，不管心里喜不喜欢，你至少要给他最起码的尊重，哪怕只是看一眼尝一口都好，记住了吗？我记住了。爸爸，你终于回来了。其实刚刚在家门口的马路上我就看见你了。爸爸，你带我来这里干嘛呀？这里没车，我来教你过马路。过马路我早就会了。你这是错误的过马路方式。首先这里有块石头，你没有先探出身体左右观察一下再出去，万一有车过来，你就要被撞飞了。因为司机的视线被石头挡住了，根本不知道你要过马路，然后就是过马路不能跑，而应该一边观察身边的情况，一边慢慢走过去，这样才能给开车的司机足够多的时间控制好车的方向和速度。过马路的时候尤其不能突然后退，因为司机根本来不及反应，也不能突然加速。就像刚刚我开车回来的时候，又不是我想跟你打招呼提前停下来了，你就要被我撞飞了。我说的这些关系到你的生命安全，所以一定要牢牢记住，明白了吗？我明白了，我也要掉，我也要掉。哈哈，好吧，加油！哈哈，还真是一条大鱼。这些都是我掉的，真是太不公平了。凭什么我就得去上兴趣班，弟弟就能跟爸爸去钓鱼？哈哈，别不高兴，明天我就带你去。那真是太好了。第二天，可以出发喽。赛罗，不好了，有怪兽入侵，你需要马上过来加班。好的，马上就来。
只能下次去钓鱼了。爸爸说话不算数，我自己来。哈哈，有小鱼上钩了，钓鱼一点都不难。怎么能一个人来钓鱼呢？要不是我刚好路过，你就要被这条大鱼拖下水了。刚刚真是吓死我了，以后还敢这样一个人悄悄跑到河边来钓鱼吗？我再也不敢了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。刚刚是什么东西？太可怕了！哈哈，别害怕，只是蝙蝠而已。蝙蝠，我要回家。蝙蝠有什么好怕的？电视里面的吸血鬼都是蝙蝠变的。那都是假的，世界上根本没有吸血鬼。可是我好怕他们撞在我身上咬我一口。哈哈，他们才不会撞到你呢。可是刚刚那些蝙蝠都快飞到我脸上来了。你放心吧，蝙蝠可比我们灵敏多了，才不会撞到你呢。蝙蝠会发出一种我们听不到的声波，叫做超声波。超声波碰到东西就会反射回蝙蝠的耳朵里，它就知道前面有东西不能撞上去，所以即使在黑的夜里，再小的东西它都不会撞上，更别说你那么大一个头了。可是蝙蝠长得也太丑了。你别看它丑，它可是吃蚊子吃害虫的。原来是这样，那我以后再也不害怕也不讨厌蝙蝠了。哈哈，这就对了。这条狗狗怎么躺在地上一直抖呢？我们快扶它起来吧。狗狗不动了。都不夫妇，你为什么要这么做？因为这条狗狗我发现的时候就已经触电了，我找了好久才找到这根木棒。你为什么要找木棒不直接把它抱走呢？如果我直接去触碰它，那现在我也没命了。为什么呀？因为电流会通过狗狗的身体传导到我的身上。刚刚还好我找到木棒及时赶回来了，不然你们两个都要触电了。真是太可怕了。我看到狗狗这样心里也特别难受，但是当时我也没有别的办法。你们一定要记住，身边有人触电了，你们绝对不能直接用手去拉开，而是应该找大人把电拉掉，或者用干燥的木棒把触电的人挑开，知道了吗？我们知道了。屏幕前的小朋友们，电流是看不见摸不着的，并不会像动画片里一样闪烁，所以你们玩耍的时候一定要远离有电的地方。而当你无法判断身边的人是否是因为触电倒下的时候，你应该马上向大人求助，千万不能用手去试探，一定要记住哦。再见。哈哈，被我找到了吧？你不能这么竖着躲，一下子就看到你的脚了。你应该这样横着躲，我就找不到了。哦，什么？你们知不知道灯牌有电？万一漏电，你们就没命了！快离这里远一点！都不夫妇真是太凶了。我们现在玩什么好呢？我们可以来玩爬杆比赛。我们一人爬一个路灯，看谁先爬到最上面，真是个好主意。我数到3，我们就开始爬。1、2、3。为什么老是来玩这些带电的东西？看来你们是不知道触电有多可怕。你们好好看看这个视频。它为什么不赶紧飞走呢？因为触电后，手不但不会放开，还会自动抓得更紧，就像被电吸住了一样，根本跑不了也飞不走。真是太可怕了！以后还敢去玩灯牌爬路灯吗？我再也不敢了。好了，轮到我来了。我给你们表演一个好玩的东西。我也来这样。我也来。谁想到的去玩玻璃？是小小赛。小赛，你知不知道刚刚多危险？我在家和哥哥也是这么玩的，我没想到玻璃会碎。玻璃是脆弱的，你们那么多人故意去压，能不碎吗？而且玻璃又不是玩具，根本就不应该玩玻璃。你们跟我来一下，这里有4副神奇眼镜，你们戴上后再看看玻璃。这些玻璃看起来很干净，实际上全是细菌和灰尘。真是太可怕了，我还以为玻璃都是很干净的。以后还敢把脸去贴玻璃玩吗？我再也不敢了。这就对了，玻璃不是玩具，无论家里的还是学校的，都尽可能的不要去触碰，记住了吗？我记住了。